Zoe? Zoe, come in. 听着对讲机里传出的惨叫声，警长知道大事不妙，派出的手下有可能已经遭遇不测。本就因为最近森林里命案频繁发生，警长前往猎人家里请求出击，现在却又发生了一起命案，而且还是自己的手下。为了避免悲剧再次发生，事不宜迟，警长吩咐下去赶紧行动。因为此时此刻，他的手下约翰和小美还在林中调查，而贝林则独自一人在放置捕兽机关。突然，天空中乌鸦四处飞散，这绝对不是什么好兆头。贝林也感知到了不对劲，这时不远处突然又传来了阵阵低吼，吓得他立马起身，向林中四处观望。看着眼前虎背熊腰的熊大，贝林果断拿出了防熊喷雾。慌乱之中，他居然踩中自己放置的左脚机关，摔倒在了地上。危急关头，一个男人及时赶来，连发数枪才吓走了灰熊。贝林这才侥幸捡回了一条命。通过交谈得知，贝林正是他素未谋面的嫂子，也就是说，这个男人正是约翰的弟弟杰克。他昨天才刚刚回到家乡，今天就遇到了这种事。为了安全起见，杰克赶紧搀扶着嫂子离开了这个危险之地。这时，一路巡查过来的小美二人突然在地上发现了那个带血的锁脚环和防狼喷雾。约翰也不知道妻子贝林遭遇了什么，但不管怎样，死要见尸，活要见人。于是两人快步往山顶一路找寻，果然在不远处发现了正在休息的贝林。两人总算是松了一口气。而此时的杰克正站在高处呼吸着家乡的新鲜空气，与他青梅竹马的小美也迎了上来和他打招呼。虽然是